这条鱼不小，有个3-4两，用这个蚯蚓加酒米钓的，刚才是只用蚯蚓小杂鱼闹了太凶，然后加上裹上这个酒米以后，可以过滤一大部分的小杂鱼鱼口，但是还有，但是可以过滤一部分。然后我们再抓这个信号的话，还是要抓往上顶的信号。 今天用的是钓的水比较浅，只有1米多，然后用这个4米5的杆子，线组是1.2加0.8。